8号上午8点左右，一辆轿车行经台八线中横公路慈恩到新白杨路段的时候，突然冲落边坡，坠落约30到40公尺的悬崖下，所幸卡在树林当中，不断的高声呼救求救。有民众发现之后立刻的报案，警方立刻来到现场救援，所幸驾驶并没有大碍，而经过了2个小时之后顺利的将他救起。先生，好，现在确定他还有那个回声。一辆轿车行经台八线中横公路慈恩至白杨路段时，突然冲落边坡，坠落30至40公尺的悬崖下，卡在树林当中。警消到场后，立即向驾驶人喊话，并进行吊挂作业。经过2个小时后，顺利将人救出。刹车失灵。对，刚刚跳那个刹车有没有？安全线有动态没有动态？台八线130.3公里处，民众驾驶自小客车西往东方向行驶，一不明原因自小客车掉落30-40公尺深山谷，肇事原因警方厘清当中。26岁的庄姓驾驶疑似因为不熟路况，加上天雨路滑刹不住，在转弯处直接冲下山坡，刚好卡在茂密的树丛当中，幸运捡回一命，驾驶只受到轻微的擦伤。至于详细车祸事发原因，还有待警方调查厘清。而新城警分局也呼吁用路人，山区雨势不断，天候不佳，行经台八线中和路段，请减速慢行，勿有超速、疲劳驾驶等违规行为，以为用路人行车安全。记者综合报道。